继续来看屏东市这个路口出车祸，一台轿车甲机车来相撞，这个机车就倒伫个路中，也毋过到场处理的环境无做交通的管制，嘛无放警示灯。结果另外一个骑士徛到位，佫弄到这台倒伫个涂骹的机车，嘛摔甲大坑细哩。事后警方嘛承认有疏失。要来提醒乡亲，万不因若出车祸，爱伫出事的现场的后壁来放这个故障的标志，较袂过来出第二届的车祸。路口发生车祸啊！一台奥多麦倒伫路中央，介小的这台白色轿车后壁的万把拢已经落去啊！会使看到当时的车有够济，想要到几分钟后。另外一个骑拖别人无注意路中有奥多麦准咧弄落去，车阁变180度。车祸发生伫屏东市民生甲仁爱路口。伫现场看到人认为讲，这第二摆车祸本来会使避免，因为警方早就到现场去处理啊，也毋过无实施交通管制，才会安尼。蹦啊，警察来啊！他来了处理好啊，时阵搁要走，先搁蹦一下。看到的时候已经是有人在那边了，然后警示追右排。本分局员警将事故当事人带至安全处所询问案情，当下未注意设置交通警示措施，进而有2次事故，而后将持续教育宣导。警方承认去现场处理的环境有疏失，一般像这款标准的作业流程，首先就要保护现场，警察车要停伫适当的所在，拍开警示灯，提醒其他的车辆。夜间应使用反光标志或警示灯号，保护现场。警方嘛提醒车祸的当事人，若是当时有法度行动，应该伫适当的位放警示标示，避免搁发生车祸，安尼嘛会使保护自身的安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